早安，新闻来了。2023年4月9日，央视新闻。2023年4月9日6:37发表于北京。临东部战区组织环台岛战备警巡和联合利剑演习。临今年一季度国家铁路累计发送旅客7.53亿人次。临全国春播粮食面积已达1亿亩。临中央气象台发布沙尘暴蓝色预警。早啊，新闻来了。2023年4月9日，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按计划于4月8日至10日在台湾海峡和台岛北部、南部、台岛以东海空域组织环台岛战备警巡和联合利剑演习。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施毅表示，这是对台独分裂势力和外部势力勾连挑衅的严重警告，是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必要行动。详情，住房和城乡建设部7日要求各地各部门要确保今年6月底前完成所有自建房摸底排查任务，对排查发现存在安全隐患的经营性自建房，抓紧实施分类整治，加快推进危房解危。农业农村部最新农情调度显示，截至目前，全国已春播粮食1亿亩，完成意向面积的10.5%。商务部公布的数据显示，今年1至2月，我国服务进出口总额9695.8亿元，同比增长1.7%。国铁集团8日发布的数据显示，今年一季度国家铁路累计发送旅客7.53亿人，同比增长66%，共发送货物9.7亿吨，同比增长2.3%。日前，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部部署实施2023年高校毕业生等青年就业创业推进计划，包括中小微企业吸纳毕业生就业政策落实行动、公共部门稳岗扩岗行动等10项内容，促进青年就业创业。8日，国务院新闻办公室举行新闻发布会，专家介绍我国新冠溯源研究情况。实验结果不支持华南海鲜市场的动物是新冠病毒的动物源头，病毒最早发现的不等于起源地，目前还没有任何科学根据能明确新冠病毒的真正起源。大连海事局发布航行警告，自4月9日16时至16日16时，渤海海峡黄海北部执行军事任务，禁止驶入。中国石油8日消息，我国首次在距今5.4亿年的寒武系页岩地层中钻获了具有商业开发价值的高产工业气流。8日，苏州科技大学回应凌晨发考研带录取通知一事，工作人员存在失误，向考生道歉。日前发布的2022中国网络文学蓝皮书显示，网络文学已成为我国影视、游戏、动漫等文化创意产业的重要内容源头。中超官方8日公布新赛季具体赛程，本赛季中超联赛将于4月15日开幕，于11月4日结束，共进行30轮240场比赛。2023年女垒亚洲杯8日在韩国仁川落幕，中国队获得亚军，并锁定了女垒世界杯小组赛席位。巴西外交部7日发表声明，宣布巴西将重新加入南美洲国家联盟。巴西外交部表示，此举将推动南美洲区域一体化进程。联合国粮食及农业组织数据显示，截至今年3月，全球食品价格指数已连续12个月下降，较一年前的历史高点降低20.5%。尽管如此，当前全球食品价格仍处于高位，一些发展中国家面临粮食安全挑战。中央气象台8日18时发布沙尘暴蓝色预警，预计8日20时至9日20时，新疆东部和南部、内蒙古中西部、青海西部、甘肃西部等地的部分地区有扬沙或浮尘天气，其中新疆东部、内蒙古西部等地局部有沙尘暴。中央气象台预计8日20时至9日20时，新疆北部、西藏南部和东部、川西高原北部等地部分地区有小雪或雨夹雪，部分地区有中到大雪。西藏东南部、四川西南部、贵州西南部、云南东部、
广西大部、广东西南部、海南岛大部、山西西部和北部等地部分地区有小雨。央视新闻联合全国博物馆推出文博科普产品《文博日历》，每天带您认识一件文物。宋人喜爱斗茶，所谓斗茶，就是用点茶的方式评判茶和茶汤的质量。斗茶时选用的茶盏也大有讲究。作为宋人心目中的斗茶神器，建盏有哪些特别之处？长按识别图中二维码即可预约参观。本文来源央视新闻微信公众号 ID Knucenter。 更多新闻主播说联播，中法高层面对面，细节拉满，成果满满。迷茫时不妨读一读路遥。从江门到淄博，旅游网红城市如何破圈？这件金蝉玉叶原来是明代潮流单品。 A. 孙悟空 B. 金丝猴，封图中是下划线下划线下划线。制片人王兴栋，主编张志达，编辑杨慧俊，校对张天宇。封图来源视觉中国，版权符号央视新闻。微信扫一扫，关注该公众号。正在执行警巡任务的战区海军多艘驱护舰高速向海岛周边海域射压进逼。在对抗空战中，我们依托制空作战体系支撑，实现敌情信息实时传递，战场态势快速共享，连机打击高效发起，